对于这个王志安的言论，我觉得一个评论啦，半瓶水响叮当啦。他其实对台湾的民主制度是完全不了解，也没有下过足够的功夫哦，所以他对台湾民主的观察好像是在以管窥天呐、啊，井底之蛙坐井观天的感觉。那比如说哦，他只看了几场造势，就觉得啊，台湾的选举造势，他说哦，都好像演唱会一样。但实际上，如果你走遍世界所有的民主国家，你会发现民主选举呢，大多数都是以快乐、希望为主轴嘛。只有呢，共产集权独裁的国家哦，才会每一个人呢都这个神情肃穆、如上考比啊、哦，这个领袖万岁。特洛伊秀找来中国籍人士哈、哦，评论选举，然后说民进党的这个不分区哈、哦、被提名人哈、哦、是一场秀啦，而且说那个质疑他身障哈，好、哦、像帮民进党造势这样，不知道你有什么看法？我觉得第一个哈，台湾是民主自由的国家了。台湾的言论自由就是呈现在任何人来到台湾都可以讲任何他想讲的话。好，但是如果他讲的话呢，有讲的不对、讲的不好的地方，我们台湾人呢也会很大声的告诉他说：“哎，你这个地方误会了，你讲错了哈。”对于这个王志安的言论哈，我觉得一个评论啦，半瓶水响叮当啦。他其实对台湾的民主制度是完全不了解，也没有下过足够的功夫哦，所以他对台湾民主的观察好像是在以管窥天呐、啊，井底之蛙坐井观天的感觉。那比如说哦，他只看了几场造势，就觉得啊，台湾的选举造势，他说哦，都好像演唱会一样。但实际上，如果你走遍世界所有的民主国家，你会发现民主选举呢，大多数都是以快乐、希望为主轴嘛。只有呢，共产集权独裁的国家哦，才会每一个人呢都这个神情肃穆、如上考比啊、哦，这个领袖万岁。所以选举的场合本来呢就是以快乐、希望、开心为主轴。那第二个呢，他对于这个陈俊翰律师的评论呢，更是显示了他在评论之前完全没有下过任何功夫去了解。首先，陈俊翰律师他的学经历哦，不只是一般人当中的前百分之一啦，前百分之零点一都有可能啦。那他是一个比一般人更具备更多的法学专业、更多的学识。那他也是呢，在经过跟民进党这个彼此协商过名次的排列，而且是经过双方同意。那他上台发表演说，其实也是双方同意的嘛。所以你应该把他当成是一个完整的主体、完整的个人来尊重，而不是把他当成说啊，好像你只是被支配的哦，甚至还以残疾人这样子的言辞来形容他。你这表示你完全不了解他。第二个，不分区，它本来就是彰显社会上弱势的、多元的、少数的价值。那你对台湾的不分区的选举制度有没有能够一点点基本的理解呢？不分区提名人本来就有资格上台演说支持自己的政党，而且呢，现在他还在嫌弃说啊，民进党把陈俊翰律师排太后面哈。但事实上，民进党曾经当选过不分区，最多有当选到18名。所以你能够说陈俊翰律师排到的是一个绝对不可能当选的名次吗？我觉得这你也完全没有研究过台湾的选举。那所以这个我觉得王志安对台湾的选举的评价是非常浅的啦。哦，就好比呢这个把眼睛遮起来来摸一头大象，你摸到大象的鼻子是长的，你就说啊这个大象是长形的哦，非常的浅碟，非常的肤浅。那我也很高兴的看到台湾有越来越多的公民呢能够站出来进行理性的对话，因为这就是台湾言论自由最珍贵的价值。议员他是中国籍人士，然后长居在中国，然后号称来台湾观选，对，有没有借选的疑虑？这个王志安，我稍微看了一下他的评论，我觉得他对任何事情都是沾酱油啦，没有真正的去理解。那第二个呢，他很喜欢发出惊人之语来博取关注啊。那只是他这一次呢，想要博取关注是踢到铁板，因为呢，他刚好踢到了台湾人最在意的民主自由，而且尊重少数、包容差异、看见多元的价值。所以我非常乐见啊，台湾的社会各界对于他的言论做出反应。好，那我想他应该要真正的，既然来到台湾，就来体验一下什么叫民主，什么叫言论自由。台湾不像中国一样是一言堂，在台湾哦，如果讲错话，就算你是总统，也要被批评。所以，更何况你来官选，如果你不好好的、谨慎的发表你的言论，当然也会受到批评了。